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围棋 TV 为您带来的大赛直播，我是范月清。今天很高兴邀请到了新科世界棋王十月九段来为大家进行讲解，欢迎十月。你好围棋。各位棋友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很高兴来到围棋 TV 做解说。在此衷心的希望围棋 TV 能够越办越好，带给棋迷们更多的更加专业、更加有趣的解说。谢谢石哥，也希望你经常能来这里做客。好的。那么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第26届名人战四强赛的对局，由彭丽瑶执黑对阵陈耀烨。现在我们就来进行这盘棋的讲解吧。好的。在讲解的过程中呢，棋友们也可以通过留言来参与这盘棋的讨论，欢迎大家多多的和我们互动哦。接下来说了最近很常见的中国流布局，白棋也是很常见的挂个边角。现在的棋都喜欢往三三下了。对，它主要是这样步调更快一些，先说把脚一掏然后再拆出去，平常下法嘛大概是这个，但是这个好像现在下的比较少了，可能是觉得黑棋这种以后黑棋想围模样的话，这压过来形状白棋有点难受，委屈。所以现在还点脚下的比较多一些。当年我们下一开，如果一开始下出这种形状的话，都会说是非常恨控的选手。一开始就往三三上去钻了。对，但是可能现在经过研究说，这个招法就是，其实它有些时候它并不是就是，很控的那种下法，就是说，它只是先手把黑棋这个脚给算是限制住，黑棋有好几手都吃不掉白棋，白棋速度比较快一些。就这个意思。这个时候黑棋也有爬一个，对，爬一个白棋飞，然后这样，现在大概是跳一个黑棋大概点一个，这个变化比较棋谱上见的比较多一点。黑棋大概现在飞一个，白棋再拆回去。这样应该也是这是双方可下的一个定式吧，大概。师哥，你是下过这样的棋吗？我好像没下过，但是我打过很多盘这样的谱。我一般选择，就是说我一般排的时候，别人呢就没有跟我这么下。那没有跳一个。我上次跟崔哲翰下了一盘，他就自己站，他就先冲了一下，然后很简明就粘回去了。简明定型。对。但是这样，如果加上这样的话，我觉得黑棋还是可以满意的。这边也形状也挺完整的，这边也拆到这儿。白棋这两个子就感觉上，现在有点没有根的感觉，就是黑棋两边都很厚。那么这么说来的话，如果白棋搬粘的话，你是会选择爬吗？如果你是黑棋的话。其实我现在下中国流下的比较少，所以我没有怎么仔细想过这个问题，但可能是要看临场的心情吧。主要看对手是谁了是吗？对，也有关系。这样他就选择了接上，下一个，这都是很常见。现在白棋拆了一个高的，这高的和低的是有一点区别。低的话，黑棋基本上现在大多数谱招都是自己粘上，
然后粘上的话以后粘上八旗大概是基本上是往这边挂了拆一个。然后以后黑棋打进来，对，可能现在就要打进来，这样的话低位不如高位，高位的话打进来就尖顶起来，尖顶然后走一个，这高位这个头高就是黑棋不容易封住它，对对，而且跑得也快一点，跑得快，步调快一点。如果是低位的话，反正黑棋这已经有扳了，下面也不能做出眼了，对吗？下面对眼其实已经，而且这样的话容易被黑棋就一手棋这样给闷进去，就很苦、哦、很苦。对，以后从这边打的话做眼对脚上也是很损。嗯，所以他高拆的话就是有这个考虑吧。哦，就是如果黑棋接还是站上的话，白棋就获利了。对，就比低拆好一些。嗯，那当然黑棋实战是没有接这个。嗯，其实挂一个角，立了一下。配的补一个，这样这个局部就告一段落了。对对，这样也是很多很多补上也都这么下的。双方两分吧，应该是。哦，那个陈耀烨，大家应该想必都非常熟悉了。不久前刚刚拿到了春兰杯的世界冠军，然后近来状态也是非常不错。那么彭丽瑶呢，实力也不能小觑。彭丽瑶和你应该是，他是92年，我是91年的。嗯，对，而且你们是一个队的，一个队围甲联赛的队友，可以说是一起征战了，也是吧？多年，好多年了。嗯，对，那么应该对他很了解。给我们介绍一下吧。他比我小一岁，他是92年的。然后，他的棋风属于后发制人型吧，我觉得。后继无发。后继无就是开始可能下的比较厚实一些，然后后期发力，官子这种，比如说官子发力，不是属于战斗型棋风，但是非常有韧性吧，但是。然后他本身这个也是一个运动型的运动健将嘛，对对对，和我完全是不是一个风格的我是没有运动型的，没有运动的。他我记得他当年是跑步，然后和孙腾宇和汪涛，然后可能三个人约在一起，然后大清早就出去跑步，然后从祈愿跑到香山，是要跑马拉松吗？这个距离我不知道有多少，反正应该几十公里肯定是有吧，我觉得是有吧。可能他们最后还没有跑下来，但是这个拼搏的精神，很值得我们学习。对对对对。哦，我也听说他是一个很有耐力的选手，是吧？对，他长跑型的，他平常比较喜欢踢足球。对。那么石哥，我看网上说你是力战型的棋手。力战型的。力战型的，你觉得你的评价？其实我现在的话，近几年我觉得我有点像均衡型的发展了。前几年的话，大概是5、6年前，可能更小一点，那时候比较喜欢战斗，然后，但是现在的话，可能是棋有所提高，棋力有所提高，然后更喜欢就是一些比较能够掌控住局面的一种，也不能说完全不喜欢战斗了，就是说，更加倾向于一些掌控方面的，对，比较均衡了。对，因为盲目的去战斗肯定是不对的，作为战斗肯定是要选择在自己有利的情况下，然后去战斗，那么同为90后的领军人物啊，与瑞阳和驼老这样属于霸气外露的选手相比，我觉得石哥更多的是腼腆和羞涩。
这是我个人感觉啊。那个新闻评论一般是这样评价你的，我来念一下：十月的冷静与淡定超乎想象，凡是见过十月的人大多会为这位90后棋手冷面从容的气质感到惊讶。我个人觉得淡定是一种很可贵的生活姿态。那么你认为你自己是不是这样的一个人呢？一个淡定的人？淡定嘛，其实我觉得可能是大家看我比赛的棋谱，不是照片，比赛的照片上，然后得出的这个可能面无表情啊这些方面的，我觉得反正我比较崇尚就是那些自然简单这些东西。然后平常可能也比较随性一些吧，然后可能遇到点挫折，然后我也没有说那么去很在意的感觉。就是情绪波动不会特别大是吗？对对，可以算是吧。那你是怎么控制好你的这种情绪，或者说我们怎么能够让自己拥有这种淡定从容的心态呢？就是我觉得其实每一个挫折都是对人有益处的。经历了这个挫折之后呢，就是说以后肯定会自己呢更加成熟啊一些。所以我不认为这个生活中这个世间有什么是明显的，对，明显过不去的，然后明显是不对的，不好的，就是说很多，就是很多事物都有两面性，就是所以我看的就是说很多挫折我可能会看得比较开一些吧。那是不是可以这么说，就是说石哥，我觉得你是看问题看得非常长远，然后用开阔的心态去面对生活中的一些问题，是这样的？算是吧。说的把我说的很好。好，那么我们继续来为大家讲解。手脚。这个也都是很常见的棋形。对对，这个都是很常见的。白棋靠一个是现在比较多的象棋，就是说正常是退一个，然后也长，对。但是现在的话，对，就这个，然后黑棋估计是要跳这个。那正常是这样吗？正常是这样，对。黑棋冲，先。这样的话正常是接的，我不知道现在能不能去断这个断这个。但是可能还是有点激烈，还是正常是这个是定式。这个定式如果下成这样，我觉得白棋也可以满意吧。因为这地方以后还要打入这个黑棋，这个棋形也有点破绽。而且这个距离很近，比较相对来比较局促一些。那白棋可以满意，为什么也可以这样选择？没有选择靠，那就没有选择这个下法吗？那就不知道了。这个、还是他想追求更好的，他认为靠一个会更好。他说不定对，就靠这个，就是说压迫黑棋这边，然后这样的话实地可能会好一点，把这个脚搬住了。长野比较喜欢失控。我看网上有棋友说十月可以谈一下前不久对螺旋那盘可以四节循环的棋吗？那盘棋其实是错进错出吧，就是说后来他其实最后倒数第二步的倒数第几步倒数第三步的时候应该去他的左下角去补一个劫，然后补一个劫之后那个劫，然后我就打不赢他之后，那是他如果不补的话是盘面七目，
但是有一个缓一气节，我不知道具体的规则是怎么算的。嗯，这我也不太清楚。韩国规则是吗？韩国规则，对。哦，有一个缓一气节，不知道是需不需要强制补。如果不需要强制补的话，那就是旁边七目，他就已经半目。哦，然后最后一手棋，他没注意，我可能是没注意，我不在一去直接那样训诫吧。嗯，感觉你是不肯妥协啊。嗯，对，但是前面我也下错了，我打劫的时候选择了一个缓两气的劫，其实我那已经下错了。嗯，我应该去先把一个一路搬掉，就是把一路搬掉之后，那样是一个缓，差不多是缓一气节的一个表，那就等于好太多，那样我肯定赢了。哦，那什么时候有空也来我们这里自战解说一下，好吧？嗯，这黑棋是。打入啊，攻击白棋。白棋尖出来基本上也是必然。白棋退位。哎，这里为什么不跳呢？我看见这个棋的时候，我就觉得，嗯，跳一个不是离这个子更近，而且步调也更快。对，其实我也有这个疑问。跳的话，白棋首先基本上就是两个选择吧。嗯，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比较棋在虎的，然后白棋可能再把这个段补上。那么等于其实等于说是这样的情况下，黑棋去选择粘了一个，而不是去虎。对，那从形状感觉上，对，肯定是虎更饱满，而且对，嗯，对白棋脚上压力更大一点。嗯，然后白棋尝这个会不会不？他尝这个和黑棋挡的交换，很伤啊。对，这个而且这个还有个断。嗯，应该也不会这么下，但是那如果是这么下的话，那应该黑棋比实战要好一些。这样，这眼回眼型还丰富一点。我不知道他是怎么想的。他有可能是觉得，他本来可能是想是不是要飞下来，然后后来想可能觉得飞下来又算了算，又觉得飞下来是不是不太好，所以又选择了拐出。哦，那前后想法矛盾，前后可能是有可能会有些矛盾。拐飞的话，白棋可能就这么压一下吧，压一下吧，最后跳一个最后。嗯，这样的话，这个白棋飞出和小尖补一个，基本上是见合，然后白棋这面也处理的也还不错。嗯。在前面捞了挺多实地的，这样，黑棋拐出来肯定是想对这边这个白棋有也更大的压力。嗯，但具体攻得到就很难讲了。嗯，飞一个，飞一个，这步棋就是有两个意思，第一就是，把自己给连后。然后第二呢，就是搜刮白棋的白棋下面的根据地给破坏了。白棋尖一个，这步棋如果不走的话，被黑棋尖起来，这首先实力很大，而且这个眼位啊什么的差的很多。嗯，所以这地方也是不能妥协的。嗯，棋跳出来。就把这个子拉出。嗯，网友已经在说期待你的自战解说。嗯，然后这盘棋我再重新说一下，是由彭丽瑶执黑对阵陈瑶烨。嗯，还有，我看一下，现在形势怎么样？现在判断一下，
现在形势很多地方没有定型，现在判断形势还比较早的，就是这个地方战斗还没有完全定型。基本上判断形势都是在定型完之后再判断的，所以定型的好坏跟形势差别很大，所以说可能局部一个手段没有注意的话就无法，就判断也不用判断了，直接结束了。对对，嗯，好，那我们继续看，这个再跳一个，白棋做的准备工作。这个地方感觉上黑棋好像是有点失误的感觉。这棋他可能没想到白棋这么严厉，实战可以压住。实战的结果，我想给大家摆一下实战。实战的结果是下成这个样子，黑棋这个子跑不掉了，这个不像连回，这个很委屈，这个一路连回，对，白棋吃掉这个。感觉上损失惨重，对，这步棋太大了，一手棋总是这样。那么当初黑棋可以考虑这步棋先不要去跳这个了。这地方可以去这个地方走一个吧。这个地方其实也挺大的，以后这黑棋再这种飞一个，也能回。而且这个棋白棋一手棋肯定是搬不断，断肯定断不了。断的话，黑棋对打了这么打出来，那白棋上面就要玩完了。反正这边黑棋头也是硬的，白棋封不住。对白棋，但是他可能是怕白棋就搬了长一个吧，大概。哦。搬了长，就粘上，其实，关系也不大。那他如果他应该是怕白棋搬了长，不然的话他跳出来，其实这步棋没有必要急着走。当场完之后白棋再自己煎一个之类的。可能会这样吧。这样白棋头可能畅一些，但是黑棋其实就也没有必要去多管那边了，你把这个头飞过来也挺大的，我觉得这样要来点方啊，这种也有收获。对，下面这个黑棋还是挺硬的，这儿有连回，这儿做活肯定没问题。觉得跳出来还是他可能没有注意这边没有料到，对，这个这么严厉的手段。是这样，跳了一个出来。网上已经有棋友说我看到这里就果断压小强了。哪里就是把这个断了对对对。听你讲完应该就果断压沈耀烨了。这个棋我不知道黑棋有没有点反击的手段。这样出这个，这我不知道能不能点我吃呢，吃这个吃我尝。你吃我挤挤。哦，这样变成了一个打劫了。打劫，对，那现在我这儿是劫吗？你那儿有个劫，对。那我这个劫你是不是吃不消啊？我如果不硬是有点太大了。那可能还是拼不了。那是好像不太行。嗯，那黑棋反正那也没办法，实战只能默默忍受。对，但是实战实在是太难忍受，不愿忍。不过我们也希望彭林瑶依靠他的耐力，后面能继续拼搏一下。像是这样，白棋基本上自己已经完全做活了。黑棋这样本来这个地方如果是安定的话，这地方还留一个过，现在的话等于说被断开了之后，这是单关过。那这块棋瞬间就显得好像有点薄了，这地方。反而变薄了。对，因为连在一起都没有眼。对。
白棋也是边补自己边搜刮黑棋的眼位。嗯，下到这儿黑棋就非常难下了。这一串先手，嗯，对，对，先也把他先交换掉，就是有点怕黑棋先加这个，就是但是其实应该也能交换掉，但就是这个还是先万无一失，先交换掉，反正也不会亏，对，嗯，黑棋这块还是没有活，以后被分段之后。还会被冲击。嗯，而且现在你看这个黑棋只有两目棋，这个本来是这后势的，然后这地方也现在只有六七目棋了。嗯，并且本来中间白棋这块棋其实还是有点薄的，对。现在。现在这地方都有点眼位了，对。嗯。其实还是很大呀。嗯。对，粘这个，嗯，白棋这步棋也是要争先手，普通的是走这个就不硬了。嗯，这个对，对，应该是对木数好一些。嗯，对，陈阿叶对这个木数的地方还是抠得很紧的。嗯，对他的风格。嗯，对，黑棋现在也必须抢木了，嗯，再不抢木已经没地方可走了。赶紧飞进去，穿一个，现在黑棋也就是要经营这一块了。对，已经你其他地方都没有什么可走的了。嗯，都很小了，这个，嗯，只有把全部精力都放在这块棋上，嗯，争取把它做大。嗯，现在能不能稍微点一下目，判断一下形势？嗯，现在的话，这个地方以后如果算目的话，如果算这样的话，算这样差不多吧。嗯，黑棋以后这个搬粘。这个班粘很难说算是谁的，是嗯，如果算是白棋的话，那黑棋可能亏一些，嗯，但是如果算成黑棋的话，白棋多半不会补，反正先算成黑棋的吧，嗯，这样，他就补一个，白棋也补一个，黑棋有一二三四五六，嗯，七八，这方一二三四五，十三目，嗯，这一块十四十五十六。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十四，四十，嗯，四十三目，四十三目，这地方呢，差不多四十五目棋吧，嗯，那白棋这一块算爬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八目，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这地方大概有三目棋，嗯，应该有十八，嗯，这地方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九目棋，二十七，嗯，二十七的话，现在该白棋下，白棋如果挡一个的话，这地方有十一目棋左右吧，十一二目，大概是三十八目，三十八九目，嗯，也有四十目了，嗯，对，黑棋刚才是四十五目，嗯，但是主要是这个棋，黑棋这地方，这块棋很薄，这个刚才算的目数，都没有把薄位算进去，对，有点虽然是有点撑，所以。这棋就是白棋好下，明显是白棋好下。嗯，但是就是不知道这个黑棋这个薄位，白棋能不能利用上？嗯。嗯，实战是很扎实啊，长一个。长一个更厚了，对，更厚了，而且，对，其实黑棋打了，他可能怕黑棋就这么打切过来，这地方能威胁一些，嗯，这个打先手，而且这步棋下步棋爬一个的话，黑棋有点也挺难受的，嗯，
这棋不走的话被挖粘，这个外面形状就更难受，走的话被点一下，这还没有完全活，以后反正战斗起来，一旦白棋这儿可能有点紫，这棋走一手黑棋就死掉，还是有些薄的。嗯，而这步棋还是挺大的，这步棋。嗯，就我们就说我自己的时候也会，就是会发生这种情况，就看哎对方这个地方好像要起势了，要围出一块空了，然后心里就有点着急，就想哎呀这个地方应该轻跳在哪里啊，是不是应该轻跳一下了。但是这盘棋我们看到白棋是先把自己走后，对，因为反正黑棋这个口还非常大，还不可能把它围住，现在还很早，他就先走后自己更重要一些，是吗？对，这个道理其实很明白，你先积蓄自己的力量，然后你再去你这种地方就是你如果现在掉的话捉急，对，就是而且不符合棋理，就是说他在一个比较劣势的地方去战斗，这是刚才我说的，战斗的话一定要去选择在自己更加有利的情况下啊，这是十月明路了，记下来，先走过自己了一个，对，打一个黑棋也是有点怕这个白棋爬一个，就不仅目数大，而且关系着厚薄死活，黑棋先吃的，这个黑棋薄弱的地方就显现出来了，这个也被摁去也很委屈。然后这块棋对不对？哎，不安定，要忙于奔命了吧？他现在是先干掉，吃一个，吃一个这步棋就是间接补，不然的话，其实这个吃完这个先手，黑棋基本上如果去走这边的话，这块棋就很危险了。再把这眼破了，就非常危险。嗯，可是这步棋又有目，然后又间接的去补向这块。嗯，很有价值。对，白棋现在也不慌不忙的掉一个。现在作为黑棋来讲，必须找点非常手段的棋，不然的话目数有点不够了。这个白棋很厚，我官子会比较好收。好断，也是很强硬，这两手听得很凶。对，平常这种的话，白棋就很舒服的，什么尖刺一下，然后去挡一挡收官，这个黑棋可能就不够了，目数干不够，没什么机会了。对，就说的干不够就是没有，基本上没有可以拼的地方。无疾而终的感觉。对，所以肯定还是要反击。然后黑棋靠一个，这靠其实我已经有点凌乱了。这个你给我们讲讲它的用意吗？你觉得它的用意在什么地方？我总觉得是不是这个地方冲过来，是不是？他如果你也没有看清，如果说他能靠到这一下的话，我觉得他应该是要从这边走了。然后呢，就是说白棋尖这个，黑棋就可以挤住了。那么如果白棋他直接从这边走的话，白棋尖这个，他没有这两下交换的话，他说再挤的话，这个棋就有可能就是白棋有这种招的。都是出来了，这一家的话，
这边要打、嗯、这边要打下来，这边要打吃这个，见合了。嗯，他如果刚才能虎到这一下的话，那应该还是不太一样、啊、这一吃都是带响的。嗯，但是他现在可以补在这地方，就把先把这个补上。哦，就这个一打就吃就吃了。对、哦、对，把先连不回去了。嗯嗯，就他靠一下是这个用意。嗯，但是白棋显然不会轻易的就赢任黑棋摆布。嗯嗯，对，白的怎么反击啊？白棋实战是挖了一个，嗯，这步棋其实我觉得长一个也可以，长一个黑棋接上，然后白棋，嗯，这样的话可能就比较平稳一些。那可能还不，嗯，他想也围一些空，围一些，对，嗯，他的挖的话就，嗯，白棋，嗯，黑棋是要就爬进来。嗯，双方反正现在黑棋就是怎么样最拼，怎么样最狠，他就走下、嗯、先把空捞掉。对对对，嗯，这边怎么样先不管他，对、嗯、已经先蹭住了、嗯、白棋现在争吃这个反正就无所谓，黑棋就打下面，嗯，分点皮毛，黑的空没有损伤、嗯、没有损伤，而且这盘还欠一手棋。 嗯， 嗯，现在黑棋就全撑住了。挖吃，挖了打，先把这个口给封住，然后也很厚实，也消了消黑棋。对，啊，他的意思其实就是要威胁那，要威胁这边了。嗯，这边的话，白棋意思是，如果你黑棋还不补的话，可能就有危险。嗯、如果现在黑棋本来这地方是欠手棋的，黑棋要又长一个，嗯，那白棋估计是要去把这些脸破了，要开始杀棋了。哦，等于这下面现在是后手一只眼，对，嗯，对，嗯，然后上面这白棋很厚啊，嗯，白棋相当厚，这提的什么都是先手、嗯，就是说黑棋必须在上面做出先手一只眼。嗯，那还是有一定危险的，嗯，很有难度的，嗯，因为这地方还欠一个段，还得补一手。嗯，具体补在哪儿，好像也补在这儿吧，补在这儿，把这白棋刺一个先手，嗯，白棋可能打一下，然后接上，白棋在，而且在这种地方点一个，这就走一白棋的把这个。这种接上是拼一个，嗯，这个棋就黑棋活路有点比较渺茫了，这个就是，嗯，太厚了，这个，嗯嗯，是，他彭彪可能是当时不敢抢一步了吧，不敢再抢，嗯，还是要补回去，嗯，对，他实在是挤了一个这个。也就没必要在这儿硬了，这个打白棋也可以打回来，这提子其实是皮毛，关系不大。嗯，看这个子，嗯，啊，这一靠属于很犀利的一步，嗯，感觉他有点绝对性的一击。黑的只能冲。嗯，黑的。可能他分手，我不知道是不是应该，啊，这个穿下来了，穿下来好像有点太大了，都碎了，嗯，但是现在这个劫是无论如何也打不过的，白棋这边棋材也太多了，嗯嗯，这样的话就黑棋也只有粘，这也不能走，这也被提了，嗯，这被提的这石都已经自动消失了，嗯，对对，哦，那不能忍受，这个完全不能，只能粘上，劫也打不过，又没有劫，是只能粘上。嗯，这个时候厚薄就很重要了，黑的到处都找不着劫。对对对，所以白棋前面这个，嗯，走的厚也很，积蓄力量也很，嗯，把这冲下来，黑棋提一个劫，冲一下，嗯，
硬还是打不过。嗯，黑棋三八一个节都没有，这个节不可能不硬。嗯，然后棋节这边还有，嗯，白棋节这个都是很愉快的节材，不损。嗯，然后再扔掉，这样的话黑棋就这地方可能也拼的也失败了。嗯，空权被穿了。对。嗯。现在是先把这个踢掉，穿跳回，嗯，跳回很大的一步，不然让白棋这样子接才有利，在下一步再打，如果再提回去的话，那就实在是不能忍受，无法忍受了。对，而且这块棋的红包。嗯，这块棋马上等会儿再会遭到犀利的攻击吧。这个地方，对，嗯，所以还得打下去，下成这样，下成这样的话基本上定型了，我们也可以再判断一下。嗯，这边黑棋九目，嗯，九目十九二十二一二二三二十四三十四三十三二三七三八三四十四十一三二四三四十四，黑棋大概有四十四目棋。嗯，白棋这地方算搬粘，白棋跳一个，白棋有一二三四五六七，搬一下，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一二二三二四三五二六二七二八二九三十三一三二三三三三五三六三七三八三九四十四一四二四三，白棋它还有四十五目棋了，嗯，然后这地方还有一些潜力，刚才算黑棋有四十四目。那基本上就是肯定是贴不出来木的。啊，那白棋还一直保持着优势。嗯嗯，主要我觉得可能就是白棋，黑棋这个前面没有意识到白棋这种长出来之后强行压住的这种强手，嗯，导致这个单关连回一路连回，开始就下来一路连回，实在是非常难受的。嗯，对。对对，嗯。听说一会儿是会有惊喜，难道是节目组会给我们发放什么七夕的节目，就是礼物吗？啊，还有这种事情啊，有点期待啊。好，我们继续看。嗯，我来看看留言。断一个，棋友说惊喜要是能跟十月下盘棋就好了。什么惊喜？对，我都有点期待了，现在都没心思讲棋了。啊，这样，这样他是，他没有了，这样，啊，黑棋如果长，估计白棋是不是压这个，然后他打断，嗯，嗯，再长一气，白棋切住，嗯，嗯，那不行了，棋这个，对，嗯。其实这个首先白棋可能这样的节材有利，还要打过来，对，白棋这方一个两个三个有五个节材，嗯，黑棋全盘也找不出来什么节材，嗯，其次就补一个可能，嗯，气也杀不赢，嗯嗯，可能，嗯，来看看，那就，哎。哦，已经出来结果了，啊，是吗？白棋中盘胜了，白棋中盘胜，那就等于下到这儿就没有了，没有再拼搏了，黑棋。嗯。
那我们先等等惊喜哈。嗯，先问石哥，就是你拿了 LG 的棋王赛冠军嘛？嗯，然后有什么感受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吗？感受就是很高兴，终于拿了一个世界冠军吧，也算圆了自己小时候的一个理想。嗯，那全国冠军有没有在日程安排里面啊？全国冠军一直想拿，可惜国内人都太强了，拿不到。嗯，啊，我们的胜者陈耀烨来了，是这个惊喜吗？请坐，请坐。好。你下来满意吗？嗯，还下得挺满意的吧。嗯，是上来是这个地方他是不是亏的有点多？嗯，对，开始是吧？他没注意是吧？嗯，开始那个开始就是他是哪个棋？我飞他，你他跳他不应该跳，他不应该跳，他应该这边这边飞一个啊。嗯，我也说是可能应该飞一个。他跳是看你什么搬的长，他跳有两手的尖有啊、哦，那他也不知道，现在就不知道他跳这个、跳有的跳有啊，嗯，哎、嗯，请胜者往旁边坐一下。我实在感觉上那个是跳过去实在太苦了，被你吃在这儿，对，这就还特别薄，以后这对实战是苦了，对。实战是他是看错了，没看见你什么呀？他以为我只能靠长，啊，他以为我不能没法靠断了，以为我只能靠长，但其实靠长也挺严厉。对，其实我就算靠长，他还是得回去，这头也出不来。对，其实靠长也他也不大好，这个还是太大了。嗯，后来还是长的才对。就从这下完之后，黑棋基本上就没有什么机会了，是吗？对，形势一直不好。那个主要是被白棋把这头封住之后，下面黑棋去跳过去太委屈了，等于差手棋了，对，走一步单关。那这样是已经进入了决赛了吗？嗯，就挑战者决定战，还挑战者决定战。对，嗯，下一盘棋的对手对谁决定？跟陀亚西。哦，又是他了。妥了，妥了，国内战绩非常好。哦，现在是等级的第一人啊。对。那你怎么样？有信心吗？嗯，尽力下吧，尽力吧。嗯。马上是不是就有一个世界比赛？嗯，对，跟陀尔下完之后，马上要去下中韩天元。哦，那祝愿你能获得。胜利，谢谢。对谁啊？跟朴女士，朴女士啊。嗯，那先就祝贺。哎，对了，这里我们是不是是你？我们只有你过节吧？啊，对，今天是个好节日啊！七夕节，嗯，有什么安排吗？嗯，也没什么。安排一下，我们去搅搅局。没什么安排，还算一对是一对。没有安排吗？没有安排，还是低调的，不能告诉大家。嗯，好吧。那么你们有什么话跟七弟说一下？嗯，这是什么？让我看看围棋 TV。哎，我看一下那个棋友的留言。上面有说小强快跑。我们难道是老虎吗？有棋友说棋手都好低调啊。那个棋手是这样的吗？你觉得你是很低调的吗？我觉得不是啊。我还好吧。还挺低调的，挺低调的。挺低调的。挺低调。嗯。是跟石哥比起来吗？我就更低调了。嗯，看一下，大家不要着急。哎，陈耀烨什么时候来这儿为大家讲解啊？就都有没有档期啊？我什么时候都可以，只要没比赛的时候都可以。嗯，哎，网友说了，让你晒一下幸福。
能不能透露一下呀？这个问题的压抑我觉得挺难的。好，加油，拿下，拿下名人。啊，我们看得到留言。啊，能不能说一下你们两个昵称 ID 啊？能透露一下，我的就不用透露，基本上大家都知道了，这叫龙胆，龙胆，嗯，龙胆，嗯，我这一个月也不上去下一盘了，反正跟大家说一下，我叫练心，但可能大家都没听说过，不会吧？真的，我下了，总共下的非常少。哦，那以后多下下吗？我们也可以多看一下，然后上去压压分什么的。往期不太行，没有。没有亚叶这么强。哦，亚叶是经常下吗？我经常下。哦，那你觉得你平时训练来说，你是以一种什么样的方式，就是下棋的为主，还是说那个死活踢啊、打谱之类的？都有吧。都有，比较均衡。哦、对。嗯。那你对挑战有信心吗？嗯，是这跟先跟驼老下这样，离挑战还早吧。那个驼老也是，一座大山吗？对，我应该是，现在是国内也非常强的一位棋手。嗯嗯嗯，啊，讲的太快了，行，我们以后注意一下。啊，你们认为韩国棋手谁最难对付？现在来说，我觉得可能还是，李世石啊、朴廷桓、金志熙啊、崔哲翰这几个吧。嗯，我觉得我也同意，他差不多是这几个比较难对付。嗯，那觉得现在这个世界这个围棋，就是说，是就是非常的怎么说呢？就是有没有什么就是最强一点的棋手？有没有？就是在你心里？没有说明显比别人都强一块，没有特别突出的棋手。对对。哦，那大家都很接近。现在觉得已经是和李世石他们这样的棋手就是平起平坐了，可以这么说吗？嗯，对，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嗯，嗯，我再来看一下啊。啊，有人喊陈一鸣。好，我们无视。啊，有说嗯。对，你们年纪谁最大一些？就是谁最大？耀烨是89年的，对吧？89年。嗯，你是91年的。哦，好，他还问驼老。驼老是91年的。驼老跟你跟小四天，跟他基本一样大啊。哦，那算是91年我最大。91年他是一月份他最大的。哦。嗯。小野，你觉得那个驼家棋的棋风是什么样的？驼老棋力量很大，然后比较灵活。比较灵活。嗯。那你自己呢？啊。你分析一下你的。嗯。我应该属于相对而比较均衡嘛。哦、嗯。那中国棋手，你们觉得谁最难对付？最难对付，都挺难对付的。都难对付。没有好对付。做的就很难对付。拿了冠军一般会怎么庆祝呢？嗯，也不会怎么太请朋友吃饭呗。嗯，就差不多就这样。哦、嗯，还是带大家一起乐呵乐呵。嗯，我很想知道你们就是刚拿冠军那一刻的那个心情是怎么样的。你先说。嗯，那一刻的心情。嗯。因为前面就是形势的话已经比较明朗了，基本上已经拿下了，所以那一刻也比较平静了。就是说你在下棋的过程中已经顺便把心情也调整了一下是吗？对对对。嗯。你呢？我其实也是吧，就是其实下棋的时候都不会怎么想，就是拿冠军了之后会怎么样。嗯、对，其实下棋的时候一直都比较平静。就是就算可能这种事情可能事后来说会自己觉得挺高兴的吧，嗯，但其实就是包括下棋啊和那个比赛结束那一刻，嗯，应该说自己都比较冷，就是都比较平静，嗯，就是都没有什么太多感觉。对，嗯，对，是不是可以这么说，如果
下棋的时候真的情绪波动很大的话，还是会影响对局，所以说尽量还是肯定很有影响的，对，必须得学会控制自己的心情，对对，嗯，要不然也拿不到冠军了。对，你要是下棋太过紧张的话，我觉得失误会增加很多。嗯，所以有的时候经常是看到就是采访说，就是刚刚拿了冠军，然后记者会采访你们，说你们现在心情怎么样，好像也是平平淡淡的。对对对，这我觉得围棋这个不像其他体育运动，嗯，什么打球啊这些，你前一秒和后一秒就完全不一样，对吧？嗯，可能这一秒球还在别人手里，下一秒抢了之后投进去了。嗯，但是围棋这个不会像那样那么、那么快的，没错。所以说，嗯嗯，那你们平时都有什么兴趣爱好吗？平时呀、啊，大家想了解的很多啊。嗯，上网，然后我比较喜欢爬爬山什么的。爬爬山，嗯嗯，锻炼身体。嗯，对，爬山我比较喜欢，个人比较喜欢爬山啊。嗯，我是非常喜欢看电影。哦。嗯，然后体育运动几乎没有。冬天的时候，去滑雪，比较喜欢滑雪。哦。嗯，但是平常。咱们去过一块滑过。对对对，你一块滑吗？你学得很快啊。还行吧。是不怕摔啊？嗯，不怕摔，不怕摔。嗯，摔才能练。嗯。嗯。啊，艾小强，艾小强，这是谁打的？单刀会。很喜欢陈耀烨啊。谢谢。这次拿到冠军也很不容易，是吗？之前拿了好几个亚军。啊。对，但是之前，其实也没什么，这正常，也正常啊、你觉得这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对吧？对，那个输赢赛早晚的事情，主要是输赢也都正常吧，因为每个对手都很强。哦，那你就是你之前你不是接连拿了几个亚军吗？嗯，然后你会不会觉得就是非常非常想拿冠军，还是会觉得说这个是早晚的事情？也没想过吧。其实没想过。嗯，自己是觉得，其实川杯那时候下的时候也觉得，即使没拿也没什么，觉得总有机会。哦，心放得很宽，心态很好。嗯，我发现你们心态都很好，所以才能拿冠军是吧？啊、还是应该多运动运动，师哥。是是是，很多人跟我这么说。嗯。哦，有人说你最近看啥电影啊？基本上我比较喜欢看欧美的。啊、哦。基本上很多什么最新出的欧美那些大片我都会看。哦。然后很多的电视剧什么也看。那妖夜呢？啊，我是不是一般都是我电影院去的电影也还可以，我看电影也还行。你是应该多多去的、哦、对吧？对，本来我也挺喜欢看的。对嗯。那喜欢看什么类型的片子？我比较喜欢看，也是欧美的为主吧。其实，嗯，像一些科幻片、动作片这种都挺喜欢的。哦，你呢？我比较喜欢看灾难片这种，然后什么，我感觉能反映出人性的一些东西。哦，我发现你们看的都是生活中就是不太会发生的事情。喜欢看这种是吗？对，言情剧有点看不懂。你还是保持一颗良好的心态来下棋吧。古力和李世石谁能赢？啊、哦，什么？什么谁能赢？什么比赛啊？什么比赛？古力和李世石什么比赛？嗯，是说史丹奇吗？啊，你们觉得？这事儿定下来了是吗？搞不清，这太很难讲了。其实下起来的话，我觉得不好说吧。就如果是下起来的话，应该是胜负各半了。我觉得他们两个现在还是挺不好说的。那如果你上呢？我上应该其实我觉得胜面大一点。不我觉得可能胜面应该是他们还是要比我强一点，我觉得就是尤其这种可能番棋上来说。嗯，说出金志熙为什么呢？如
雅淡定，大师风采。哦，那你们接下来是有一些什么比赛呢？我就是15号马上走去下准军挑战准军站，下完之后下中韩天元，嗯，然后可能后面还有微服王开杯吧，可能都连着比赛也挺多的。嗯嗯，石哥呢？我是可能21号去下昌吉杯，嗯，然后跟大家差不多了吧，联赛啊，微服王开杯这些。哦，这些，那你们还是就是后面的日程还是安排的挺紧凑的。对。哦，那你们一般是怎么会特别备战吗？还是如果说是世界大赛的话？嗯，我是就是都不会怎么特意去备战，就是可能、就平时训练比赛，就是可能平时训练的时候，就是其实大家基础平时都会摆的挺多的。其实我觉得是我很少特意去备战的。就是说，那如果说你对上谁，会有针对性的训练吗？嗯，没有，没有，以不变应万变是吗？就是会看看，看看最多看看结果嘛。嗯，还是要了解一下的。了解一下最近的，对对，就顶多就是头一天晚上或者头一天晚上，或者是头个两三天，看看别人最近下的棋，就最多。嗯，不会去特意备战上网。嗯，好好，嗯，大家也问的差不多了。嗯啊，会棋圈里三位。有自己的偶像吗？好，最后一个问题。嗯，有没有自己的偶像？嗯，在围棋圈里面。嗯，像我是比较喜欢那个小林光一老师，还有赵志军老师，还有李昌镐。嗯，应该这三位棋手可能是算是我最欣赏三位棋手。嗯，徐悦呢？我觉得我以前打李世石的棋打了很多。嗯，打了。嗯，他的棋风我觉得作为我觉得很欣赏他的这种棋风，还有鼓励。嗯，你们俩差别很大呀。比较好，那当然他可能比较灵活，然后比较那个怎么说，比较反正就比较灵活一些吧，李世石的棋风。比较欣赏他的棋风。那跟你们自己的棋风会有一些联系吗？我觉得会有，会有一些联系。他要越喜欢的这些，肯定会有一些影响，都是很细腻型的。然后，好的，行，这是最后一个问题哈。然后我们今天祝大家节日快乐，然后能过节的过节，不过节的就当是过节吧，师哥。好，那么谢谢大家的收看，也特别感谢啊。陈爱刚赢完棋很辛苦，就来到我们的演播室跟棋迷们见面。嗯，谢谢师哥一直为大家辛苦的讲解。嗯，谢谢。然后最后呢，谢谢棋友们的支持。嗯，那么我们下次再见吧。再见，拜拜。嗯。